位同学大家好，我是台南大学行政管理学系王光旭老师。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是行政管理理论这门课里面很有趣的一个主题，叫行政学的三角恋。为什么我们会说行政学的三角恋呢？因为行政学在发展的过程里面跟两个学科维持着非常有趣的关系，一个是政治学，一个是管理学。各位可以从这一张行政学理论发展架构图来看，行政学它发展的一个脉络，基本上它是源自1887年乌兹沃森的行政的研究这一篇文章。而这一篇文章呢，它最主要的呼吁是希望行政的科学能够从政治学里面独立出来，成为一个强调政府管理技术的一个学科。所以其实在那个时候，行政学它的立场是跟政治学比较远的，而是希望能够跟管理学的一个立场走得比较近。所以其实在行政科学发展的过程当中，它从管理学的一些古典理论里面，它得到非常多的一些养分。比如说行政科学它在发展的一个开始的一个脉络里面，它受到泰勒的科学管理学派的影响，还有受到贝尧的行政管理学派的影响，以及韦伯的官僚制度学派的影响。所以其实大概在1887年到1950年之间，基本上行政学大概都跟管理科学走得比较近。而大概走到1950年代的时候，这个时候瓦斗他感受到其实行政学它有所谓的一个缺乏核心价值，产生认同危机的一个缺点。那1960年代的美国是一个社会运动非常蓬勃，社会动荡，社会比较动荡的一个情况。而在那个时候，很多的学者他都开始去思考，去反思说到底行政学的一些相关的学理能不能协助政府去解决所谓的社会问题。所以开始就会有一些学者有反思，其实最重要的一个反思就是来自于瓦斗的反思。瓦斗在1968年的时候召集了当时33位年轻的学者，在明诺布鲁克里面开了一个会议，叫明诺布鲁克会议。而这个会议里面大部分的一个学者针对这个当时的一个行政科学缺乏公共性、公平正义的一个价值的一个追求，都感到非常非常的忧虑。所以其实在那个会议里面，瓦斗他就呼吁说，行政学应该不能够跟独立于政治学之外，它还是会受到所谓的政治的一个影响。所以其实在这样的呼吁里面的话，某种程度上也代表着这个所谓的行政的这个部分，它必须要考量到民主制度的一些规范，所以才会有民主行政的这样子的一个概念的一个产生。那在这样子的一个立场底下，行政学的一个立场大概又跟这个所谓的政治学的一个立场又走得比较近。那所以在这样子的一个发展状况下的话，大概又后来又出现了两个脉络，一个是1980年代的新公共管理的这样子的一个学派的一个兴起，另外一个是1983年的黑堡宣言的一个新左派的一个兴起。这两者之间它最大的差异就是新公共管理学派它最主要是针对过去左派政府的一个所谓的政府的一个大而无当、没有效率的一个状况里面所做的一个反省。所以其实在新公共管理学派里面，他有个呼吁，就是他希望能够小而美、精简，然后呢行政革新政府当时的一些缺失。所以他追求的是绩效技术与管理价值的一个部分。那绩效技术与管理价值的部分，各位可以想见他一定又是比较偏向于管理学的一个立场。而在这个部分呢，他强调的是一些政府再造、企业型政府的一些实践，它的一些政策的一个方向大概就是比较偏向于民营化或者是企业外包的一个方向。而在黑堡宣言的这个部分的话，它是比较倾向于跟这个过去的那个 NPA 也就是新公共行政学派的一个立场比较接近。
他最主要是希望能够适度的去捍卫这个所谓的文官还有科者的这个部分，然后并且替官僚辩护，因为他认为说其实文官并不是一般的批评所想象的这么没有效率。所以其实在这一个部分，大概在1980年代的时候，这个比较偏向于政治学跟比较偏向于管理学的一个发展，它其实同时是出现的。那在2000年之后呢，出现了这个所谓的新公共服务学派，而新公共服务学派的这个部分，它最主要是针对新公共管理学派太过于强调所谓的绩效跟管理价值的一个反思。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他认为说，其实行政学的这一个发展，它还是不能够去脱离所谓的政治的一个概念，所以它必须要在政治的框架底下去思考，它要怎么去提升它的效率跟效能。那倘若以新公共管理学派来说，它是以顾客导向为主，把民众当顾客，新公共服务比较不认同这样的思考方向，所以他是认为说政府应该以服务为核心而非领航。还有就是他基本上是对这个所谓的新公共管理学派的一个批判，他强调的是公民社会、民主行政、社群主义、社会资本信任的一个重要性。所以可以想见的是，我们从1887年开始，行政学一开始是跟管理学走得比较近的，他希望能够脱离政治，所以才会有所谓的政治跟行政二分的呼吁。但是到1960年代新公共行政学派的兴起，我们可以看到新公共行政学派又把行政学拉回政治学一些，反而又跟这个所谓的管理学离得比较远。可是大概在1980年代新公共管理学派跟黑堡宣言兴起之后，其实它就形成了一种拉锯。而在2000年之后的新公共服务的兴起，它又再一度的强调，就是行政学的一个发展，它不能过度强调所谓的管理学的一个管理的一个价值，它还是必须要考量到这个所谓的政治的一个脉络。所以呢，以这个百年的一个发展来说，行政学跟政治学跟管理学之间的关系，它其实是一个非常有趣、非常吊诡，然后在不同时期它有不同偏重的一个发展的一个情形。以上是今天课程的内容，非常谢谢各位同学的收听。若有任何的问题的话，也欢迎随时与我联系，谢谢。